白白的，拍照拍照拍 video， 哇，白到这样，很好很好。Snow 是不用紧啊，是怕 icy。加车是怕 icy， Snow 是不怕。哇，老木都这样恐怖啊！笑了，什么东西 ？MJ 讲要小心，路况不好。哎。你看这边的路，你懂啊？那马路都是 snow 下面都是冰来的吗？耶！喂，咦？哎、欸，还好。呜、哦、呜、哦，哇，脸很冷，哇，他看他晒。呜、哦，踩泥的倒。哇哇，我操，看这，我靠，惨啊！太夸张了，我靠！刚才车门都开不了啊，里面是结冰啊，门也是开不了。哇，生冰了！你看，看看这下，哇，他妈的好冷啊！现在我的 wiper 都不能 work 啊。等 wiper 呢？我转 wiper 都不会 work， 不知道要怎么去做工啊，今天。门该锁住，开我以为锁住门，开门了，还是高开。可林那边的门没有锁，去吧。神经病啊！虽然 manage 住了，我还不懂，还是成冰。哇，真压车！夸张啊，整辆车都是冷啊，冰啊！外轮数据差，没有用。后面好多了。OK， 好，开始开比。来，我出去摸一下我的轮。虽然现在里面比较热，冰气啊，开玩笑。不会吧？去扫那些冰啊！这个 road 都冰冰冷冷的，好多了，好多了，好多了！快点加油！要倒冰水了，要倒水了！哦，这边结冰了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这边开始结冰了，夸张了！